सच्चे जिन्नात वीडियो देखने का शौक है लेकिन आपसे ही वीडियो पर आए इस वीडियो में आपको मिलेंगे शॉर्ट्स छोटे छोटे सच्चे जिन्नात के क्लिप्स यकीनन आपको बहुत ही इंटरेस्टिंग लगेगा। अगर वीडियो पसंद आए तो एक लाइक किया करें। शुक्रिया। मज़ीद वीडियोस के लिए बारह बजे रहती है ऊपर बने बजे文明，例如这位探险者，他拍摄一些相当可怕的东西。在这段视频中，探险者调查一栋很老的居民楼，镜头从油涂抹手里拿着相机爬楼梯开始。就在远处，我们听到了奇怪的敲门声。看看他的相机上拍到了什么奇怪的东西。一位年轻人似乎处于某种精神恍惚状态，不断地用头敲门。看出来他应该是被什么某种邪恶的东西缠住了吗？还是说他本身就应该有什么疾病而发作？这位年轻人并没有回答探险者的问题。不过他不是和我一起来的，那家伙转得很快，从楼梯上回来，一眨眼的功夫就不见了。不久后，尤图苏醒过来，又爬上了楼梯。然而，这一次，当他走进一个奇怪的人的世界时，在任何地方都看不到。突然，他注意到有什么东西在从更高的楼层看着他。我们在如此黑暗的环境中看到像是有人，但很难分不清是什么东西。探险者勇敢地爬上楼梯，突然其中一扇门砰的一声关上了，他小心翼翼地走进了，然后第二扇门也突然关闭了。他慢慢地走进房间，打开了废弃状态的第二套公寓。他拿着手电筒在房间里走来走去，无意中发现了一些相当可怕的东西。我现在迅速投入追逐，但身影似乎消失在空气中。他正在搜查大楼，但似乎找不到任何痕迹，一个神秘的身影。你觉得我刚用相机拍了谁和那人发生了什么？是最神秘、最恐怖的照片，会遇到意想不到的存在。那请您看一下。Stand by India. Stand by pessoal.
aqui ali. Meu Deus do céu, pessoal. Ah, pessoal. Credo. Galera, viu um negócio passando aqui. Credo, galera. Eu vi um negócio aqui. Galera do céu. Eu vi um negócio passando aqui, pessoal. 为了确认其真实身份，马上追了上去。摄影者也进入了看起来是少女进入的房间，确认里面的情况。但是在那里谁都不能确认，也找不到少女所在的痕迹。这个令人毛骨悚然的少女是住在废墟以外的居民吗？在视频的评论栏中，也收到了很多对少女感到恐怖的声音和赝品的声音。即使这个影像是假的，如果一个少女独自走在夜